资源。看到这个背景，我在基隆港前面就知道我今天来到基隆。这集要拍的是庙口美食，因为其实庙口店家就是琳琅满目，什么都有，不知道从哪里下手，所以我今天就找了一个在地的基隆人来当我的灯塔，就是指引我该往哪里去。我们欢迎基隆小公主凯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凯凯。基隆待你不薄，因为我们平常就是蛮爱下雨的。今天我们就欢迎今天的就是，我也不知道讲什么，所以。反正呢，凯凯会分享他平常自己在基隆常吃的店。先跟大家声明一下，其实在地人是没什么太常去庙口，因为很多观光客，然后我们要人挤人。但是 ，but 真正能够让我们愿意挤进庙口的这些店家，就代表他们就是水准之上。OK。所以今天就是拭目以待。那我们就行きましょう。好了。真的认真没看过任何人拍过这家店，没有，而且它其实不在庙口里面，它是在庙口的斜对角的巷弄里面。我刚才没有偷咬一口，然后再咬它那个汁一滴耶，认真吓到，不是只有皮蛋脆，高丽菜也很，没错，这简直是水煎包大小哎，它很饱满哎。我以为它是有包肉的，没包肉反而比较清爽，而且一定要搭配他们的酸辣汤。我喜欢有猪血的酸辣汤，这个料很多，超爱吃板豆腐，刚好的浓度，就它在要跟不跟、要水不水之间，它的酸度很可以。这个要点基隆人早餐，就是煎饺配这个酸辣汤，我自己啦。早餐口味这么重，对不对？但是不得不说，但我爱油。所以就是自诩为女明星的你本人，我本人。放的是外带，然后回家用餐巾纸压过，压过之后再吃，这样还是脆的吗？还是脆的，又比较没有那么负担。第一间就是有重吧？有，应该没有砸金融小公主的招牌，还没有，后面不知道。OK， 大家，欢迎来到我本人从小吃到大的基隆庙口大面超。其实我真的是有点不看好它，毕竟它就是长得一个无聊样。你先吃 ，Don't say anything， 你吃。蒜味很突出，它油面的口感还不错，是超好 Q 弹的油面。好啦，我觉得它有超乎我的预期。乍看之下它非常简单，但是吃下去是不是就是有个和谐美味感？对，和谐，怎么说美味？它就是有一个莫名的魅力，那我说不出在哪。可我老实讲，我如果来庙口，我应该不会吃这个，因为太饱了。就是我想要吃很多家，可是我吃的没有吃饱。我觉得这片就是古早味，然后蒜脆的，非常便宜，平价红板价。它的花枝羹，我以为是很勾芡的那种，但是它是清汤，很清爽，它很好喝。很 Q， 真材实料，每一个花枝羹都是认真的花枝本人一大块，而且很脆。基隆就是海鲜之城，它是在认真庙口摊贩那一条，然后我以前从来没有想要来吃过，错过了这个单纯好。对，大家提到基隆庙口，可能就会想到什么卤肉饭、顶天厝、大面草，就是一个暗暗内含光的宝藏摊位。一株。其实我们今天拍摄还有一个尹嘉一，无敌，但他就是担任了摄影师的角色，所以刚刚就是很默默的在镜头后面。介绍一下你的频道，我的频道是屋底下的厨房做菜，大家有兴趣可以来看看。不可能来到这么文青的地方吧？不可能，紧邻基隆庙口，走路一分钟就有这么文艺的咖啡厅吧？我就问，因为今天天气真的太热了，想说找个地方稍作休息。老宅，然后又新颖新旧结合，非常棒的一间咖啡厅。本来要点咖啡，但是就是不小心看到他有卖啤酒。频道的主人是一个很爱喝酒的人。不可能有人基隆特级带你来这种地方吧？敢不敢有？话说这份点心非常可爱，迷你棒蛋糕的感觉。
它这个大小就会樱桃小嘴吃下去，不用狼狈的吃点心。这家很好拍，王美快来，我们就是继续喝吧。实在是很想继续在咖啡厅休息，但是我们还是我是有任务在身的，没错，好不好？继续带大家逛庙口。它的酱味很突出，哎，有一点点酸甜的，它有肉的纤维，一丝一丝的 ，Q 中带有嚼劲，卤得很厚，好 Q 哦。它是猪脚卤肉饭哦，没错，这个卤汁很好吃。晶莹剔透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咸香咸香，带有一点甜味。白饭是偏软的，然后有一点点黏黏的，拌那个酱就是很顺口。因为基隆真的是蛮多间卤肉饭，可是我就是从小吃到大的，就只有这一间猪脚卤肉饭。然后当你觉得黏黏口感布满嘴巴之后，你一定要马上来喝一口汤。虾仁跟就是肉跟的橘红色版本，我以为它是跟肉跟一样，然后里面包虾仁。的口感，然后偏软的、那我自己是喜欢有虾仁本人一整块，然后外面包鱼浆。肉羹就是有肉本人了，它有油葱的香味，还不错。基隆很棒是他们的羹都是清汤类型的，不是勾芡那种，还有勾点芡，但是很薄很薄。饭本身其实是很绵密，然后很黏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再配一口汤，就会顿时解腻。推它的卤肉饭，我觉得它卤肉饭真的好吃，跟肉本身，对，猪脚肉还有。汤本人就是羹可以不用。经过一口吃香肠，应该需要买一下吧，毕竟算是基隆夜市的一个小招牌，而且它才这么小一颗，不会占你多少位。有炭香味，毕竟它就是在那上面这样一直翻炒，一直翻炒，赤肉蛮多的，就吃起来不会太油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很适合小点心，而且你可以买两颗而已，就是不需要一次买很大量，赞。大力推荐，很饱哎！现在吃不下还是要吃，因为润饼虽然它很接地气，可是平常我们也不是随处都可以见。对，只要我一想到吃润饼，我就会来这一摊。我超喜欢花生粉，而且它的花生粉是糖粉加爆那种哎，然后花生粉的量又超大，是有颗粒感的。我其实平常不太喜欢颗粒的坚果类，可它咬起来是像饼干那样咔咔咔咔。花生粉真的有让我惊艳，菜也是算是蛮多的。喜欢吃润饼的人来庙口必尝。再强调一下，花生粉特别好吃。其实本来是没有打算要吃这个，但是乌迪想吃，我们就买了。我的肚子现在非常岌岌可危。先说它的剖面真的非常惊人，古早味，它的吐司的确是有点炭香味，花生酱蛮香的，台式美乃滋有增加它整体的湿润度，还有小黄瓜脆口，我觉得它搭起来就是一个丰富的三明治。但是来夜市可以不用吃这个，它太饱。来个甜点哦，这家真的是很有名，而且它里面甚至有一区外带区，可以让大家带冷冻的汤圆回家，全部都是芝麻口味的哦。我觉得冰的皮吃起来特 Q 紧实，内馅呢就是芝麻味很香，但是又不会太甜。它糖水其实没什么甜味耶。这边一个小知识，汤圆呢有点像包水饺的感觉，它是皮包那个馅，但是元宵是馅做好，然后很多粉放在篓子上那样滚滚滚滚滚，逐渐滚成一颗球状的元宵。That is 他们的 difference。你真的哭上吧，我知识型 YouTuber。 因为我自己平常最常吃桂冠，毕竟便利商店就有卖，很方便，但它就是口感更紧实，然后馅料我觉得更香一点、yeah.最后一家是我自己加码的糖葫芦，因为其实我本人是一个超爱吃糖葫芦的人，可是我只有来基隆夜市才会买糖葫芦，因为其他的店都是已经沾好糖放很久的感觉，可是因为这家是现煮现沾，所以我就是特别喜欢买这家。我喜欢这家原因是因为它的糖不会很薄一层，就是让你觉得没什么糖，也不会太厚，让你觉得整根都是糖。白葡萄吃起来有点微酸微酸，加上外面一层脆糖，
因为它是现沾的，所以你吃到的时候它水果还会有点热热的，可是又不会让水果有点熟掉的那种软烂的感觉，超赞，推荐给大家。今天收工了，收工了，干杯，耶、yeah, yeah. 结束，白天拍到晚上耶、欸、现在我们身后的 key long 已经点亮了，分享一下你的心得。我选我觉得我最印象深刻的好了，来第一家煎饺，我真的有一点吓到啊！还有那个润饼的花生粉，那、啊、你自己最喜欢的是什么？我当然还是要投给大面炒吧。是不是想说他手上到底拿着什么累赘的东西？这个是基隆的名产啤酒，在地精酿。然后等一下，这不是业配，只是我们想说要给观众一些纪念品，甚至跟我们无关，是乌迪要抽的。大家可以到乌迪的 Instagram 参加抽奖。我要特别夸奖一下基隆庙口，很赞的一点是它非常多的垃圾桶，所以大家去逛夜市都要垃圾不落地，好吗？今天感谢凯凯到的频道玩，欢迎去追踪他的 IG， 订阅他的凯莉姐弟，然后屋底下厨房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、按赞，然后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你喜欢的庙口美食是什么呢？好，那我们就下。